您家的幼童是否会出现反复咳嗽的情形？小心，这可能是早发型气喘，而且常见于5岁以下幼童的身上。3岁大的陈小弟常因为咳嗽症状无法入睡，有时甚至将刚吃下的食物一并咳出，造成生活上的不便。经过小儿科医师诊断后，给予气喘药物治疗，陈小弟的症状才逐渐好转。那时候还蛮严重的，因为他可以感觉到他呼吸的时候，整个锁骨就往下陷，这个吸得很用力，那医生才听得出来他是在喘。小儿科门诊中，早发型气喘患者就占了20%。医师指出，早发型气喘较难诊断，尤其气喘儿在流感季节容易发作，也比一般人更容易受到流感病毒的侵袭，进而引发严重的并发症。因为大部分来讲的话，遗传还是很重要，就是基因的问题。所以如果说有家族史，那通常他这个得到气喘的几率会比较高。医师表示，家有早发型气喘幼童者，一定要持续追踪治疗，不可随意停药或寻求偏方诊治，可透过详细家族史、病史调查罹病原因，以免延误最佳治疗时机。人间卫视邱文琪、罗志忠台北采访报道。